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小邓老师。大家好，我是小晴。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节目又要为观众朋友介绍客家相关文化喽。小邓老师，刚才画面好像又出现好多好吃的料理，今天的节目应该是要介绍客家美食对吧？哈哈，是哟。你今本日啦，我来介绍客家美食文化。西文西炒嘅焖糠肉，然后皮糖焖笋干。我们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节目呢，之前就有介绍过四文四炒的四炒，分别有客家小炒、姜丝炒大肠、猪肺黄梨炒木耳和鸭红炒韭菜等四炒。也介绍过呢，咸菜文猪肚、排骨文菜头。那今天我们的节目单元要介绍四文四炒的四文汁、文矿肉跟肥肠文笋干。头摆客家族群啊，因为从乾晒老山鸡生发，起身冇容易啊，故所以啊，师傅嘅生发观念，研究出各种嘅酱料名菜，其中又以西文西炒最有代表性。也充分展现出客家人敬天惜地、不计其用，以有限的食材来变出众多菜式的饮食文化智慧。我是讲过哦，所谓焖是只用大鑊加水，也是講用皮糖，皮糖呢就是只講像殺豬肉啦。雞肉也是鴨肉等也有皮糖的水，客家人通稱按到皮糖，皮糖長時間用細火慢慢的煮，皮糖保持得冇半結滾，所以長時間慢慢的煮就按到焖。客語說焖就是慢慢的用小火燉煮，讓肉汁的味道呢完全融入湯汁裡面。係呀，為了保留傳承客家傳統嘅文嘅好美食啊，傳承推廣客家嘅文化，你正經當感謝台南市政府民族事務委員會委託你松之聲有線電視台來製造安有意義嘅節目單元。是啊，美食節目呢通常都會有老師在現場烹煮，很可惜呢，我們沒辦法現場操作示範，只能透過飲食文化故事的講述來傳遞每道客家菜肴的由來以及歷史的深層意義，希望讓客家美食能夠傳承。係呀，你竟能夠做呢位講一口好菜，今本日你好好自家電視學院嘅節目介紹客家美食焖嘅文化，就愛先來講到客家人本來就當省儉，尤其從食嘅方面，頭擺屋下是太人。堅持食飯時節，就會老生人的敬告他喲。食嘅東西呀，粗食莫粗爽，粗食莫粗爽，什麼意思呢？粗食莫粗爽，意思就是能吃的食物盡可能都吃掉，寧可吃掉都不要浪費。這個爽，也個爽啊，就會浪費。小時候呢，真的都被大人教育說呢，吃飯的時候啊，碗裡面的飯粒一定都要吃乾淨，要不然長大就會變得很醜很醜。看見的啦，頭擺人生活上嘅省儉嘅態度啊，真嘅係用心良苦啊。客家人用皮糖焖煮嘅菜，攪落嘅飯碗上啊。真嘅當好食當茶飯哦，茶飯就是很下飯。那今天我們節目要介紹的文礦肉和肥腸文筍乾，應該是最茶飯哦。錯哦，後擺老人家係出門去本人搶啊，嘅作事旁啊係無藥嘅焖礦肉，然後焖肥腸焖筍乾啊，就會吃到冇食飽。食到冇擔冇袋，什麼叫做冇擔冇袋？冇擔冇袋呀，所以嘅意思就是吃起來沒什麼滋味。哇，節目進行到這裡呢，我們已經把客家美食文化的四文四炒呢介紹完畢咯。相信觀眾朋友對客家美食文化也越來越熟悉，所以大家有空的時候，不妨自己也嘗試煮煮看，打打牙祭哦。係喲。
讲啊，下啲考下自家天师学院，根本意出讲到呀咯。然后嗱，你观众朋友讲，真来了，上来了。真来了。